梁國雄議員。主席，葉國謙真的亂說，2012年梁振英是低票當選，在一個小圈子選舉裏面是未試過那麼低票的，小弟是高票當選，投票你都輸了，已經出了飲奶力都是低票當選，還說什麼呢？梁國雄議員，請你提出這問題。我當然提出問題了。主席，我就覺得李克強總理就沒有說過拉布那兩個字的，林大輝就問的時候又沒有問過拉布那兩個字的，官員就猛地說拉布。我現在問一個很簡單的問題，我覺得梁振英真的非常之厲害，只是局長說話已經知道他的語言藝術的滲透力非常之厲害。梁議員，請你提出你的問題。譚志源局長，如果你說現在有機制的、有做事的，我想問這個現在在推銷這個跑衫的民航處長，這樣的行為當他的辦公室是私鬥行公浪費公帑。第二，海事處處長，即是海難那個，有哪個人是被人警告啊、公開譴責啊、問責啊、約談啊，有沒有做過啊？有就有，沒有就沒有。有沒有？你四大機制，你現在那四大機制。所以主席，我講埋。梁議員，你問咗問題，請坐低。唔係嗰啲人唔明啊。所以林大輝議員嗰個機制咧，就係跟阿李克強總理嗰個機制，叫你喺四大機制外做嘢啊嘛，你又唔答。咁而家你自己個四大機制，呢兩個咁嘅令人壞官，有冇受到你哋懲處？有冇？梁議員，請你停。冇嘅，收皮。局長。主席，在我主體答覆所說的是涉及政治任命官員的一些懲處的機制，在現行公務員的制度裏面其實都有相約的一些機制，執行的機構一般來說視乎職級，就是由部門的管理層或者是公務員事務局是作出，如果是有紀律的問題是會作出內部紀律的調查和有相應的懲處的。如果是根據工作表現的評核，我們每年當然有我們的公務員系統裏面的評核報告，各方面也是行之有很多年的，故此無論是政治委任官員或者是公務員都有相適應的制度。剛才不是長毛議員，剛才梁國雄議員所提的兩個例子，恐怕因為個案性質，我不方便在這裡作進一步的評論。多謝主席。主席，梁議員，我認為局長很清楚回答了你的問題。你是錯了，因為這個李克強總理沒有說是問責官員，是為官而已，所以他問得對的，為官而已。梁國雄議員，那我不說了，即是不是官來的。這項質詢已經用了24分鐘了，今天的口頭質詢到這裡要結束了。